世界一家的精神啊，就是要将爱延伸出去，不再局限于一个家庭之中。我觉得这个理念很好，但是我们要关爱别人的父母子女，就像关爱自己的父母子女一样。说实在的，很难做到哎。不如我来跟在场的所有家人分享一个学者说过的故事，好吗？好啊，你说说看。曾经呢，有一艘船在大海当中不幸翻船了。这些漂流在大海当中的存活者，满脑子只想的一件事情，就是拯救自己的家人。于是他们在大海当中游啊游，游啊游，高声地呼叫自己家人的名字。然后呢？当他们好不容易找到自己家人的时候，却往往因为抢救时间太长，不按水性失温而死了。天哪，这太惨了！所以，如果这些存活者能够先就近的救起身边的人，而且每个人都如此，是不是能够降低伤亡，有更多的家人得救呢？说的有道理哦。所以，世界一家的新道德，就是让我们在生活当中多付出一点，多友爱一点，多点包容、尊重，少些伤害对待，这样子生活里不就可以充满幸福快乐了吗？你说的对。接下来，印尼蓝天青年团要为我们带来《世界幸福颂》，让我们掌声欢迎！
masyarakat tentram damai, negara Mamunan Jaya, dunia damai sentosa, dengan kasih hidup penuh berkah, dunia indah kan tiba. Datangkan bahagia leluasa, keluarga harmonis, masyarakat tentram damai, negara Mamunan Jaya, dunia damai sentosa, dengan kasih hidup penuh berkah, dunia indah kan tiba.为我们带来充满自然欢乐的大自然之舞，让我们再次把掌声送给他们。